报道是澳洲森林大火，我是主播简欣婷，我是特派记者郑小珍。大火已经蔓延有3个台湾之大，很多动物都被烧伤了，植物也几乎变成了木炭。我们来看看澳洲到底状况如何呢？连线特派记者郑小珍。幸福新闻台记者目前位置在澳洲的森林当中，我们可以看到很多动物都在逃难，就像记者后方的那群袋鼠，它们也很卖力的在往海岸的方向逃跑。还有记者手上的这只可怜小袋鼠，虽然它受了伤，但已经算是幸运的。让我们来看到画面中这只已经被烧得焦黑的袋鼠，它在逃跑时不幸的被网子勾住了，它现在已经被烧得焦黑。把时间交还给主播。大火已经延烧了3个多月，政府已经出动消防人员来救火。我们来看看他们怎么样冒着生命危险救出动物们。连线特派记者，我们可以看到很多人都积极参与的这个活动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看看这位女士，她把她的衣服贡献给无尾熊，把它包起来送往医院救治。还有这位男士，他牺牲他身上仅剩的1瓶水给缺水的无尾熊喝。喝完之后，看到他还想喝的样子，这位男士马上跑到便利商店，再买了1瓶水，再给他喝。现在我们来看看另外一只受重伤而送往医院的可怜无尾熊，它的名字叫做路易斯。虽然它受了重伤，但也是津津有味的吃着尤加利叶。但很不幸的，它的疼痛持续了很多天，最后医护人员只好才让它打针安乐死，让人十分遗憾。几天后，上次为您报道的澳洲森林大火已经因为下了一场大雨而熄灭。我们来看看现在澳洲状况如何呢？连线特派记者郑小珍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虽然土地还是被烧得焦黑，但是长出很多嫩芽来了，动物们也都回来了。我们可以看到袋鼠、无尾熊、牛、羊都渐渐恢复了正常又开心的生活。把时间交还给主播。很开心，澳洲森林已经恢复了强大的生命力。这次大火造成了5亿只动物死亡，其中估计有8000只无尾熊。这次大火的原因是由于长期温室效应气候所导致的。所以我